您现在收看的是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接下来要播出的是商用英文二。大家好，欢迎收看商用英文二，我是今天的主讲老师赖玄瑶。首先呢，也是一样，我们先欢迎我们今天的外籍老师 Patrick。Hi，Hello Patrick， Would you like to say hi to everyone？ Hi， my name is Patrick. I'm an education consultant for Macmillan Publishers. OK， 我们在第一讲次呢，跟第二个讲次里面呢，已经有提到了这个抱怨信函跟回复抱怨信函的写法。那我们在第三个讲次里面呢，我们要讲的是在商用书信里面的一个还蛮重要的一环，就是写 invitations 邀请函的写法。那也是一样，我们先请 Patrick 来跟帮我们分享一下说，在写这个邀请信函的时候，有什么东西是要包含在这个邀请的信函里面的。So Patrick, invitations are very common in the business field, right? So are there any elements that we should include in an invitation? Sure.Of course, there are some common elements that will need to be included in all of, invitations. Mm-hmm. So, first of all, you'll need to have the name of the event. Yes. What is the event about? Mm-hmm. Make sure it's also very clear the date of the event so people know if they can make it, and also the time. Mm-hmm. Apart from that, people will also want to know where the event will take place. Yes. Okay. Often for catering purposes or for seating purposes, it's also very important that you RSVP, which means that you let the person know if you're going to be attending the event or not. Okay. And then finally, another thing that you might see on invitations is what to wear. All right. So they might have a dress code. So you might have to wear a suit, or it could be something just a casual event. Okay.我们刚刚 Patrick 也跟我们讲说，如果在写这个邀请函的时候，有几个非常非常需要注意的地方哈。那我们已经把这个要点整理出来了，请同学看一下荧幕上。通常我们在写邀请的信函的时候呢，要包含几个 elements， 几个要点。那第一个要点呢，通常我们一定要有这个事件、这个活动 event。那这个是关于什么样的一个活动？那在第二个呢，是当然是日期 date。然后这个日期当然就会接着是有时间 time， 那再来呢？刚刚那个 Patrick 还有讲到说，我们一定要知道地点在哪里 where， 所以呢，这个是第四个要讲的。在第五个部分呢，他刚刚说，因为 catering purposes， 这个 catering purposes 就是因为为了让人家可以准备这个餐饮的这个时间，或者是有足够的东西，所以他可能会问说，哎，请问要不要接受这个 invitations， 要不要接受这个邀请函这样子。那再来我们看一下最后有一个服装形式，这个 dress code。 那有一些这个活动呢，它是比较正式的，所以呢我们可能要穿着比较正式的服装。那有一些活动呢，它是比较casual， 就是比较轻松休闲一点的，所以这个如果是比较正式的，它可能会有个 dress code， 就是指服装仪容的服装的这个规范。那这个服装的规范，如果它有 dress code 的话，基本上要与会的人呢，都要最好是能够遵守这个 dress code 这样子。所以呢，这几个有六个事件，六个 elements 呢，是同学如果在写 invitations 的时候呢，需要注意的地方。那这个 dress code 呢，基本上是看情况而定。有的时候如果是比较 casual， 比较轻松休闲一点的话，这个 dress code 这个部分就不需要这样子。那除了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 elements 之外呢，我们再问一下 Patrick 说，还有什么事情呢是需要注意的地方？如果是在回或者是要去参加，或者是不要参加的时候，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 ？So normally, how do we reply to invitations? Okay, so when accepting invitations, yes. Obviously, if the answer is yes, I would like to attend, and that's very easy. Yes. You can just thank them for inviting you and say yes, it would be my pleasure to attend your event. Yes. You might want to follow that up with asking, is there anything that you need to prepare for the event? Mm-hmm. Okay.
If you are declining the invitation, obviously you want to do this in a very polite way. So, you know, tell them, again, thank them for inviting you, but say that for whatever reason, give them a reason, you are not able to attend the event. Okay, and express that, you know, that you're sorry that you cannot do so. Okay. 所以我们刚刚那个 Patrick 已经有提到说，如果今天你在回人家的邀请信函的时候，通常当然就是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当然就是你乐意去接受这个邀请，所以你可能会跟对方说谢谢他的邀请，然后你乐意接受这样子。那有时候有的人会比较有礼貌，他可能还会问他说，哎，请问有没有什么事是我需要，就是这个受邀的人需要准备的，所以这是第一个回复，就是要参加的情况。那第二种情况是，如果是婉拒别人的邀请，可能是因为有事情的话，那可能有要先跟对方说感谢对方的邀请。那这个感谢对方的邀请之后呢，他可能要稍微解释一下说，哎，为什么不能够前往这个event？ 那这样最后他可能就会想说表示歉意，说他没有办法去这样子，那可能很可惜这样子，所以这个是在写在回复这个 invitations 的一些写法这样子。好，那接下来我们要透过两封的这个邀请函，那第一个邀请函呢是 an invitation to an anniversary dinner， 邀请参加周年庆的晚宴，然后另外一封邀请函是 an invitation to a ceremony， 邀请参加一个典礼。那通过这两封邀请函呢，还有对这两封邀请函的回信呢，我们来讲解一下邀请函要怎么写，还有如何去回邀请函。好，我们先看一下第一封邀请函。首先呢，我们先看到这个现场的这个纸板的部分呢，在这个邀请函的写法呢也是一样，是用正式的书信的话，那 an invitation to an anniversary dinner， 所以这个是要邀请参加周年庆的晚宴，那也是一样，它上面有一个 salutation， 就是指受邀的人的名字这样子。再来有第一段，我们往下看第一段，再来有第二段，那第二段比较长一点，那等一下我们会讲解第二段的内容。再来第三段，短短的一句话。再来也是一样，因为这是一封正式的信函，所以它要有 yours sincerely， 然后还有就是签名的部分。然后它这边刚好有一个 enclosure， 就是 invitation， 它可能有附了一张邀请卡。这个是第一封。那我们现在看一下第一封的内容，也是一样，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一段的内容。Dear Mr. Jackinson。You are cordially invited to our company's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on September 2nd, 2011 at 7 p.m. at the Grand Hyatt Taipei Hotel. 好，我们看一下这段的内容。他说呢 ，You are cordially invited to our company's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on 2011年的9月2号。所以这个cordially 是指诚挚的。所以他说呢，你很诚挚的受邀到我们公司25周年的这个周年庆的晚宴，那这个周年庆的晚宴呢，是在2011年的9月2号，然后晚上7点，然后在这个台北的凯悦大饭店这样子。那我们同学可以发现哦，在这个第一段的时候呢，他已经把 event 事件、date 日期、time 时间，还有地点。那所以他这边第一段呢，已经把该讲的刚刚讲的 elements 都已经讲过了。好，这样接下来呢，我们要休息一下，然后再回来看第二段的内容。好，我们刚刚在第一段的内容呢，他已经有把这个事件、还有日期、时间跟这个就是周年庆晚宴的地点都讲过了，已经写出来了。那在第二段的时候呢，他有在多加一些内容。那我们请 Patrick 来帮我们先念一下第二段的内容。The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is an occasion for us to thank our customers and supporters. Therefore, I'm writing to invite you to our dinner. The reception starts at 7 p.m. and dinner commences at 7:30 p.m.Please note that this is a black tie event. Please reply by August 30th for preparation purposes. 好，我们看一下这个第二段的内容。
刚刚我们已经讲过，他把一些该讲的 elements 都已经讲完了之后，第二段呢，他再做一点延伸，他解释一下说他们这个周年庆晚宴的这个重要性，还有他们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庆祝的活动。所以他说这个25周年庆的这个晚宴呢 ，is an occasion， 这个 occasion 呢指的是场合的意思。所以他就说呢，这个25周年庆的晚宴呢是一个场合，是什么样的场合呢？是让我们可以Thank our customers and supporters， 可以让我们感谢我们的客户还有我们的支持者的一个场合。Therefore， 因此呢 ，I'm writing to invite you to our dinner。因此呢，我写这封信就是要邀请你来参加我们这个晚宴。The reception starts at 7 p.m.， 所以他说这个 reception 这边是指接待。他说接待呢是七点晚上七点开始 ，and dinner。commences 就是这边 commence 这边指的是开始的意思。他就说呢，七点开始接待，然后晚餐呢是七点半开始。Please note 这边呢，他特别提到说，请你们注意说 ，this is a black tie event。那这个 black tie 这边呢，指的原本是指黑色领带的，那可以衍生出来意思就是说，其实这是一个什么重要的，就是正式的。活动跟事件或者是场合，所以请着正式的服装。所以这边的 black tie event 指的就是请你们着正式服装的意思。那最后他又讲说 ，please reply by August the 30th for preparation purposes。所以这个刚刚我们 Patrick 老师已经有提到了，就是说，要请人家就是回信，看能不能参加，因为有时候要准备食物啊，或者是准备空间的那个大小这样子。所以他说，请你在8月30号以前回信，那我们好做这个准备这样子。所以这是第二段的内容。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三段的内容，也是一样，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三段的内容。We look forward to your attendance。好，这个最后一段就短短的一句哈，他就希望他能够出席，所以期待您的莅临跟来临这样子。Attendance 是出席的意思，所以呢，这个是第一封就是邀请人家来参加他们的周年庆晚宴。那既然有人邀请，那受邀的人就会去回信说，哎，要不要来参加这个周年庆晚宴？所以呢，也是一样，我们现在看一下这封信，就是来回这个周年庆晚宴这个邀请的人，他是。如果是要去参加这个周年庆晚宴的话，他要怎么去写这封信？好，也是一样，我们看一下这个格式的部分。这个格式的部分也是一样，它既然是正式的书信的回函，它可能上面就是一定要有这个Dear Mr. Wang， 所以他写给这个邀请的人，然后这样他只有一段话。那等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一段话是哪一段。再来我们看一下下面，他也是一样有他的这个complimentary clause， 就是 Yours sincerely。然后最后就是签名的部分。好，接下来我们请 Patrick 老师来帮我们念一下这一段的内容。如果要愿意去这个晚宴的话，要怎么写回信的部分 ？Dear Mr. Wang, many thanks for your kind invitation to your company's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on September 2nd. I have much pleasure in accepting your invitation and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好，这边只有短短的一段啦。那这一段呢，其实因为刚刚 Patrick 也已经讲过了，就是说如果我们要回信，其实最主要就是跟人家说谢谢你的邀请，然后就是我很乐意去接受你的邀请这样子。好，那现在我们细看里面的内容。他说呢 ，Many thanks for your kind invitation to your company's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on September 2nd。所以他说非常感谢你，他就是非常感谢这个邀请的人呢，邀请他来参加这个公司的这个25周年庆的晚宴，而且在9月2号这天。然后他说呢 ，I have much pleasure in accepting your invitation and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所以他这边就点出来说，哎，他其实是很高兴、很乐意的。Much pressure in 就是很乐意的去接受 accepting your invitation， 他很乐意的去接受您的邀请，而且呢很希望可以看到他这样子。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在这个如果你是接受人家的邀请的时候，你就很简单很简单的写说你很高兴受邀，而且呢你愿意去出席，这样就可以了。好，接下来呢我们看到第三封，那这个第三封的部分呢是有关于这个邀请人家去参加这种典礼的部分。那也是一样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整封邀请函的格式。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邀请函的格式，它上面是 an invitation to a ceremony， 所以是邀请去人家的一个典礼的会场这样子。那它也是一样有一个salutation，
然后在这边呢，它有分成了大概三个段落。第一个段落是现在看到的部分，在第二个段落是中间的这个部分，然后最后一个小段落就是 looking forward to seeing you。再接下来也是一样，有 complimentary clause 跟 signature，还有就是它有一个 enclosure 是 invitation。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请 Patrick 老师一下帮我们看一下，帮我们念一下第一段的内容。Dear Mr. Jackinson, it is with great pleasure that we invite you to our company's annual sales awards ceremony on January 20th, 2012, at the Taipei International Convention Center at 7 p.m. 好，我们看一下这边的内容。他说 "It is with great pleasure"，就是呢，这是我们无比的荣幸。这个 "great pleasure" 就是无比的荣幸。That we invite you to our company's annual sales awards ceremony。所以他们无比的荣幸可以邀请这个受邀人来参加他们公司的这个 annual，就是指年度的什么东西呢？Sales awards ceremony 这个是年度的这种销售。销售奖的这种颁奖典礼 ceremony 指的是典礼的意思。那还有讲说这个日期是2012年的1月20号，然后它的地点是 at Taipei International Convention Center。Convention 原本是指大会会议的意思，那这边就是我们台北的这个台北国际会议中心，然后它是晚上的7点。所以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第一段里面呢，它已经有写出来说，它邀请的这个 event 是什么 event，然后它的日期、还有它的时间、还有它的地点都包含在这个第一段的里面呢。好，接下来我们请 Patrick 帮我们念一下第二段的内容。The sales awards ceremony takes place annually to encourage our salespersons from around the world. Before the ceremony starts, there will be a cocktail party at 6 p.m. I am enclosing an invitation for our sales awards ceremony. Please confirm your attendance by January 3rd, 2012. 好，这边呢，他继续再多一点的解释。他说呢，这个 the sales awards ceremony， 他说他们这个销售颁奖的这个颁奖典礼呢 ，takes place， 这边就是指举行发生。他说呢，这个销售奖的这个颁奖典礼呢 ，annually 就是每一年都会举行跟发生。它的目的是要 to encourage our salespersons from around the world， 所以他说他要鼓励他们从全球来这个 salespersons。那这个salespersons 这边指的就是他们的业务员的意思。Before the ceremony starts, there will be a cocktail party at 6 p.m. 他说在这个典礼开始之前呢，将会有一个 cocktail party。这个 cocktail 就是指鸡尾酒的意思，所以 cocktail party 就是指鸡尾酒会。所以他说六点的时候呢，就会有个鸡尾酒会，因为他们是晚上七点开始，所以六点会有个鸡尾酒会。I'm enclosing an invitation for our sales awards ceremony， 所以他有附一张邀请卡。他说 please confirm your attendance by January 3rd。2012，所以呢，请你在2012年的1月3号前呢，去确认 confirm， 确认你的是否要出席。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第二段呢，它进一步的稍微讲说，这个 event 是什么样的一个活动，然后它甚至还讲说，那请你因为可能要准备食物啊，要准备一些空间啊，所以要请他在2012年的1月3号前回复说他是不是要出席。再来，我们可以看一下最后一段。那我们请 Patrick 帮我们念一下最后一段。Looking forward to seeing you。所以他也是一样，就是跟对方说，很高兴，很期望能够看到你这样子。所以这个是 an invitation to a ceremony， 第三封的这个邀请函。那我们刚刚已经看了这个邀请函的部分，那在如何去回这封邀请函？因为我们刚刚看的邀请函是他可以就是愿意接受。那对这一封邀请函呢，这个受邀的人愿不愿意去接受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看他是拒绝还是说他要去接受。好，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邀请函是有关于邀请要去参加一个典礼的。那在最后这一封呢，他就是这个受邀的人呢，他是婉拒的这个邀请，他可能有事情这样子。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最后一封的这个格式的部分。那我们再看这个格式的部分呢，他 declining an invitation to the ceremony。
所以这个 decline 的意思就是指说，他要婉拒的意思。所以这个也是一封正式的书信，所以它有一个 salutation。然后再我们看一下，它有第一段，再来呢，它下面有一个第二段，然后呢，它有一个yours sincerely， 跟最后它签名的部分。那我们可以请 Patrick 来帮我们念一下它第一段讲的内容是什么。Dear Mr. Wong, it is an honor to be invited to the annual sales awards ceremony on January 20th, 2012. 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第一段它有讲说 it's an honor， 就是很荣幸。可以受邀去参加他们这个年度的销售奖的颁奖典礼，然后是在2012年1月20号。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他虽然他是受邀的，然后他虽然他可能要婉拒这个邀请，可是他先感谢对方的邀请，这是一定需要做到的，就是感谢对方邀请他去参加这个 ceremony。再来，我们看一下第二段的内容，我们请 Patrick 来帮我们念一下第二段的内容。Unfortunately, I will be attending a conference in Germany at that time. Therefore, I cannot attend the evening event. I wish you every success with the ceremony. 好，我们看到这边，那他说 unfortunately， 那这个是很不幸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既然他写的这句话，这个字表示说他可能应该是没有办法去出席，所以他说 I will be attending a conference in Germany at that time。这个 conference 指的就是研讨会的意思，所以他说呢，很不幸的，那个时候呢，我要在德国参加一个研讨会 conference。Therefore， 因此呢 ，I cannot attend the evening event， 所以我无法去参加这个晚上的这个活动。所以他最后很客气，他说 ：“I wish you every success with the ceremony。”我祝您典礼一切成功顺利。所以他这边呢，第二段他讲到了无法前往的原因，然后他还感谢对方说，他邀请他，然后就是祝他典礼一切顺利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一封算是很一封算是很。常常会看到说，如果要婉拒别人的邀请的时候，要写法，可能第一个就是感谢这个邀请人的这个邀请，然后第二个呢，他可能会写说，哎，我不能去，那可能原因是什么？然后跟对方稍微解释一下，很简单的解释一下这样子。所以这是第二封就是要拒绝人家的内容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呢，因为我们还有点时间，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呢帮我们念一下这四封，就是两封的邀请函跟两封的回信。好，我们先看一下第一封的邀请函。那这个第一封的邀请函呢，来，我们请 Patrick 帮我们念一下第一封的邀请函。You are cordially invited to our company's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on September 2nd, 2011 at 7 p.m. at the Grand Hyatt Taipei Hotel. The 25th anniversary dinner is an occasion for us to thank our customers and supporters. Therefore, I am writing to invite you to our dinner.The reception starts at 7 p.m. and dinner commences at 7:30 p.m. Please note that this is a black tie event. Please reply by August 30th for preparation purposes. We look forward to your attendance. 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回这封信的啊，他是接受的这个邀请的，他怎么写这封信。Many thanks for your kind invitation to your company's 25th anniversary dinner.On September 2nd, I have much pleasure in accepting your invitation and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好，这个很简短的就直接把它讲出来说，他很乐意去接受这个邀请这样子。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三封，他是受邀他邀请人家去参加这个颁奖典礼。It is with great pleasure that we invite you to our company's annual sales awards ceremony on January 20th, 2012.At the Taipei International Convention Center at 7 p.m. The Sales Awards ceremony takes place annually to encourage our salespersons from around the world. Before the ceremony starts, there will be a cocktail party at 6 p.m. I am enclosing an invitation for our Sales Awards ceremony. Please confirm your attendance by January 3rd, 2012. Looking forward to seeing you.好，我们现在看最后一封就是回复的。那因为他是婉拒人家婉拒这个邀请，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他怎么写这封信。Dear Mr. Wong, it is an honor to be invited to the annual sales awards ceremony on January 20th, 2012.
Unfortunately, I will be attending a conference in Germany at that time. Therefore, I cannot attend the evening event. I wish you every success with the ceremony. 好，我们这边是四封，就是有两封是邀请，然后另外两封是回信，一封是就是乐意去接受这个邀请，另外一封就是婉拒人家邀请。那我们还有点时间呢，我们现在就是复习一下，如果我们今天写邀请函的时候呢，需要注意的几个非常重要的 elements。就是要包含在里面的一些内容，要写什么东西。通常呢，我们在写的时候呢，我们都要包含了第一个，这是什么样的事件还是活动 event。再来第二个、第三个是非常重要的哈，就是日期跟时间。再来呢，第四个呢，你当然要讲说这是地点在什么地方。那第五个呢，通常也是要包含在里面的，你接受是不是要接受这个邀请？那接受的话。不接受的话，那等一下我们讲说接受跟不接受大概要里面内容要怎么写。那这个接受跟不接受，那这个通常都是让人家可以做个准备，譬如说它是 catering purposes， 要准备去就是准备一些吃的东西，还有可能就是准备空间等等。那最后一个部分呢是 dress code， 就是如果今天是一个正式的场合的话，他要做正式的服装，所以这个 dress code， 可是这个看活动的性质来决定是不是要增加这一项，所以 dress code 是可有可无的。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如果你在回信，你要回这个邀请函，就是你要去跟不要去，大概要包含什么样的内容？通常如果要接受人家的邀请的时候，很简单，你就可以写说我很高兴收到你的这个邀请函，然后呢，我很高兴能够去参加这个这个活动这样子。那如果第二种情况是你要婉拒人家的邀请的话，通常呢你可能要包含这三点。第一点呢，还是要先感谢对方的邀请，然后第二个呢，你可能会讲说无法前往去这个活动的原因是什么。那第三个，你可能表示歉意，或者是我们刚刚在那个最后一封书信里面有看到，他就是预祝他一切成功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礼貌上的需要注意的地方。好，我们在这第三个讲次里面呢，已经把这个邀请函的部分讲解完了。那我们的business letters 就是第一讲、第二讲、第三讲呢，在这边已经做个算是小小的总结跟结束了。所以我们在第一讲的部分呢，讲的是 complaints， 就是抱怨信函的写法，比如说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要怎么写。那第二个单元呢，讲的是 reply to complaint letters， 回复人家抱怨信的写法，比如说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第四段要怎么写。那在这个第三个讲次呢，我们要讲的是 invitations， 如何去写这个邀请函，跟如何去回。无论是接受或者是婉拒人家的邀请。那因为我们还有点时间呢，因为商业书信这边最重要是格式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商业书信的格式的写法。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格式的部分。最上面通常都是一个什么 sender's address， 包含了寄件公司的名称啊、地址、电话、传真跟电邮等等的。那在第二个部分呢，都会有一个日期 date。再下来呢是inside address， 收信人的名称及地址。再来有个 salutation， 就是会有一个称呼跟敬称。再来呢有一个正文的部分，那这个正文的部分呢可能会有三段或者是说四段不等，有时候可能也只有两段而已。再下面我们有一个信尾的问候语 complimentary close。再接下来有一个 signature， 就是指寄件人的签名的部分。那如果有任何的附寄记号的话，就写在这个 enclosure 下面这边。所以呢，这是一个商业书信的一个总结的部分。好呢，接下来呢，我们在下两个讲次呢，我们要讲的是电话英语的部分 telephone English。那这个 telephone English 呢，我们要强调的重点是如何拨跟接电话，还有如果要找对方，那他有 extension number 要转接过去的话要怎么表达，还有就是说现在很多人常常都会留言在对方手机里面的这个语音信箱 voicemail box， 那这边要如何去留言。还有呢，如果有时候人家家里面还是有用电话答录机 answering machine 的情况，那如何去留言。所以呢，在下面这两个讲次呢，我们会讲到关于电话英语 telephone English 的部分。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Patrick 老师来参加我们的这个录影。Thank you, Patrick. Thank you. 那我们下礼拜再见，谢谢大家。
预防禽流感，请经常洗手，避免接触及喂食禽鸟，不购买来路不明的鸡鸭鹅肉品。详细资讯请上房检局网站或拨打24小时免费专线0800-761-590。有标志安心吃，选择房检局屠宰卫生合格标志禽肉，可确保食肉安全。鸡鸭鹅肉及蛋类要煮熟才吃。详细资讯请上房检局网站或拨打24小时免费专线0800-761-590。